发迹于中国青藏高原的澜沧江湄公河，穿过中国云南省，流经老挝、缅甸、泰国、柬埔寨、越南，因其一江连六国的独特地缘区位优势，被誉为东方多瑙河。这条大河全长4880公里，滋养着流域约80万平方公里内的3.26亿人民，是六国赖以生存的自然馈赠，更是六国守望相助、共同发展的天然纽带。云南省社科院蓝莓研究领域的专家赵舒兰近日接受中新社东西问专访，深度解读了蓝莓六国如何共饮一江水。首先，这条河它流经的这六个国家沿岸，它有很多的相似的民族，这些族群的话都是沿河河流而生，沿河流而发展自己的文明，所以都跟这条河有关系，同时又有一个同根同源。所以在这个方面的话，我们说我们在很多民族的起源还有相同的族群共同生活在一起的话，我们是从自古以来就有一些很多的历史的渊源和文化上的一些关联性。那么在这个基础之上，我们就更容易达成一些共识，那么对后面的合作来说就有一个很深的一个民意基础和良好的一个发展环境。文化开放性和包容性为合作提供了基础，共同的追求为合作提供了可能。我们有指导的共识和框架理念，同时也有具体的行动计划，还让湄公河蓝莓国家的民众都享受到了它的实际的利益和实惠，所以这个是从上到下贯通的一个合作机制。那么这样的一个合作机制肯定是有引领性的，也是有创新性的。蓝莓合作经历了培育期、快速拓展期，迈入了全面发展新阶段，并在政治安全、经济和可持续发展、社会人文三大支柱和互联互通、产能、跨境经济、水资源、农业和减贫五个优先领域都取得了巨大成果，在数字经济、环保、卫生、海关、青年、可持续发展、地方合作、传统医药等新兴领域的合作不断取得新进展。随着蓝莓国家之间基础设施还有我们相关的法律法规的互联互通之后，会迎来在经济合作上的一个新的一个高峰。因为在 RCEP 落地之后，在农产品方面的进出口，还有在制造业的进出口，包括在旅游业方面的一些合力的发展，都有一些新的机遇。泰国的榴莲、越南的榴莲都在中国有很广阔的市场，而且还形成了在中国各地的那个食客当中还对它形成了各自不同的风格、不同的一个评价。那么这个其实就是一个发展的机遇的一个具体的一个呈现。蓝莓合作已成为邻国间友好交往的典范，蓝莓各国贯彻了睦邻友好的合作原则，树立了大小国家和谐共处、友好交往的国际关系新模式，已成为推动建设新型国际关系的生动实践，为完善区域治理贡献蓝莓方案和蓝莓智慧。